萧炎受到了刚刚爆炸能量的影响，擦了擦嘴角溢出来的血迹，看着他们的血液是黑色，眉头瞬间紧皱起来。难道他们二人已经成为这些魔物了不成？就在萧炎思索间，大灵拳魔那边的却是发生了突变。那刚刚被魔头吞噬进去的罗网，竟然从魔头的内部蔓延至外面，而且这些罗网还在不断的蔓延开去，直接将这尊巨大的魔头给全部包裹而下。什么？竟然没有死？大灵拳魔都不曾想到，自己的这一招式不仅没有将四大山主击杀，竟然还被对方这诡异的招式给破了。魔物，你以为我们这么好欺负吗？接下来便让你瞧瞧，什么才是我们无量神界中的天花板力量。无量神山之主，降临吧！随着魔头之中的4道声音响起，那罗网上竟是有着蓝色光芒在闪烁，瞬间一道恐怖无比的力量爆发而出，罗网也是变得更加收缩，直接将那尊魔头给硬生生的缩爆。随着魔头的爆炸，那罗网的蓝色光芒还在不断的闪烁起来。刚刚那4大山主的身影也是浮现而出，只不过他们的站位依旧是东南西北4方向，并且他们的身躯也是这蓝色光芒笼罩，他们仿佛在做什么仪式一般，双手举过自己的头顶，嘴中不断的念着什么咒语。呵，装神弄鬼罢了，你们4大山主给本座死！一道厉喝之声在大灵拳魔的喉咙中响起，一道巨大的魔光爆射而出，直接将虚空都射成了2半。这就是来自巅峰天位神的恐怖力量。这巨大的魔光同时在4大山主的瞳孔中无限放大，但是在他们的脸上看不出来有恐怖，反而那表情非常的平淡。在一眨眼的功夫下，那恐怖的魔光直接将4大山主的身躯全部笼罩在内，再次爆发出恐怖的能量波动，虚空炸裂。那震撼的场面尽收其他神指强者的目光之中。这就是9重天位神的力量吗？太恐怖了！不少神指强者也是眼巴巴地看着虚空上的能量波，身体却是不由自主站立起来。夭夭与2灵拳魔再次对了一掌，后者的身躯直接倒退了数百米开外，而夭夭只是退了几步便是稳住身影。两者对战下，夭夭很明显是比2灵拳魔略强一点，毕竟有着气运之力，同境界之内就是无敌的存在。但是夭夭的目光并不在2灵拳魔的身上，而是将目光投射在被黑光攻击后的区域上，表情也是变得十分复杂。那里的黑光直接将4大山主和那张巨大的罗网吞噬其中，远远看去犹如是空间被什么强大的力量击碎所浮现出来的黑洞一般。哈哈哈，和本做到，你们太嫩了！见自己的攻势再次正面击中他们，心中也是大快人心。过了一会儿后，见那里没有任何的动静后，大灵拳魔这才转过身，一双暗红色的眼睛对着在场的所有神之强者身上扫视了一眼。仅仅只是一个眼神，这些神指强者都感到背后发凉，极其危险的气息浮现。最后，大灵拳魔的目光还在停留在了夭夭身上，森然道：“接下来就是你了，2灵，你退下吧。这神元宫的大主母对你来说还是有些吃力的，让你尝尝本座的恐怖力量吧。高阶天位神在巅峰面前就是小弟小妹罢了。”说完，大灵拳魔的周身上有着浓浓的魔气，在他那全力催动下，这些魔气竟是化为一道魔龙，对着夭夭咆哮而去。魔龙所散发出来的气息当真是毁灭的力量，只要一接触到，就会被这股力量彻底的吞噬其中，彻底的毁灭殆尽。感受到魔龙的那魔威，夭夭的表情终于是在这一刻变得无比凝重起来，因为这魔龙的能量乃是有着9重天位神的恐怖力量。虽然夭夭有着气运之力加持，但还是无法从8重天位神可以做到堪比9重天位神的力量。而且这一招自己必须接下，如果不接下，这里的神火空间也就会被毁灭。一旦神火空间破裂，灭世神火也会被收服。大灵拳魔这是要让那个自己选择啊！而且虽说是选择，可是不用想都知道，这一招夭夭必须接下。夭夭冰冷的表情看不到任何情绪，只是他的那双寒冰刺骨的眼眸中闪过一丝光亮，气运之力和神力也是全部的被释放出来，使得自己的气息再度飙升了一些。气运助我！不知道是从哪里传出来的轰鸣声开始嗡嗡作响，夭夭也是将自身的气运之力催动到极致，竟是在这一刻超越了8重天位神的实力。这股力量竟是已经达到了半步9重天位神，可怕玄奥的气运之力也是在夭夭的身前凝聚出一道散发出白光的白洞。那是气运空灵。小龙与韩二人在交战间竟然见识到了自己娘亲的最强底牌，巨大的白洞出现在夭夭的身前。那魔龙见到白洞的诞生后更是凶猛了几分，摆动着身躯横冲直撞地撞向了白洞上。而在两者的相撞间，并没有爆发出什么震耳欲聋的声音，只是那魔龙有一半的身躯没入了白洞中。夭夭眼神交错，他的脸上竟是有着一丝苍白之色浮现，看来施展了这所谓的白洞后，自己也消耗了大量的神力和气运之力。没入白洞中有一半身躯的魔龙还在不停地摇摆，还可以清晰地听到白洞内传出的咆哮声。不得不说，你的这底牌真的很强大，如果刚刚你就使用这一招的话，或许20就已经重创了。可是在本座面前，你的这一招也是无法撼动9重天位神的恐怖力量，给我破！大灵拳魔那低沉无比的声音缓缓响起，右手手掌一握，魔龙身上的魔威再度提升了一大截，那咆哮的声音越叫越猛，
魔气究竟是将白洞都侵染成了黑色，更是可以看到白洞上有着像镜子裂开的无数道裂缝一般。伴随着咔嚓一声，那白洞竟是彻底的碎裂。夭夭也是一口喷出鲜血，身影直接倒飞而出，血腥的液体将他的衣服都染成了一大片，然后重重地摔在了空地上，爆起了灰尘。但是这还没有真正的结束，那魔龙将那白洞破坏了之后，再次对着夭夭急速袭来，根本不想给夭夭有着反击的机会。如果被这魔龙击中的话，夭夭怕是要魂飞魄散了，神体神魂都会全部消失。娘！不远处，小龙大喊了起来，声音一闪就出现在了夭夭的身前，不顾一切的准备用命去抵挡。小龙哥！雨涵也是一声大叫，吞吞怒喝一声，化为神兽肢体，对着那处空间咆哮一声，以极快的速度用庞大的神兽之躯挡在了小龙和夭夭的身前。吞吞！夭夭大喊了一声，眼中有不易察觉的液体在翻滚。就在众神指强者以为夭夭他们三人必死的时候，一道从天而降的蓝色巨掌缓缓拍下，虽然还没到下方，那所散发出来的恐怖力量波动已经阻止了魔龙的前进速度。众神指强者望着上空处的蓝色巨掌，那所散发出来的气息波动根本不是一名高阶天位神所能够施展的，难道又是一位巅峰天位神出现了？这怎么可能？九重天位神可是很难见到的存在，今日难道真的要见到第二个九重天位神了？蓝色巨掌所散发出来的能量波动，在阻止魔龙的前进速度后，散发出一道蓝光，之际射在了魔龙的身躯上。一道若隐若现的蓝色罗网竟然将魔龙牢牢地捆住，那上空的蓝色巨掌正中地排在了魔龙上，蓝光瞬间照亮了整个神火空间，爆发出了比之前更加的恐怖力量。那处空间的蓝光不停闪烁，其中的魔龙竟是在痛苦的咆哮下最终消散而去，蓝色巨掌也逐渐的消失不见，竟然一招就将大灵全魔的招式给瓦解了。难道真的是巅峰天位神不成？随着能量的消散，而那处空间上还有一丝蓝光在闪烁，在蓝光之中有着一道模糊的身影浮现出来。带着光芒散去后，一位老者身穿青袍，淡淡的蓝发飘起，他的皱纹如同风化的岩石，见证了岁月无尽的沧桑。然而那双深陷的双眼却犹如星辰，藏着无尽的智慧与韧性，仿佛能洞察世间一切，使人感到他的深不可测。如此强大的气息波动，唯有九重天位神才能够散发出来。随着这位蓝发老者的出现，神火空间中的魔气都是被抵制了大部分，这样的神指强者怕是在整个第一等级世界中都是属于顶级的存在了。无量神山之主，您老终于来了。此刻见到蓝发老者的出现，那四大山主也是激动地走了过来，对着无量神山之主恭敬地弯身道：你们将老夫召唤出来，是有什么大事情吗？蓝发老者那双可以洞穿一切的眼眸闪了闪，平静地说道：无量神山之主，事情是这样的。接下来四大山主便是将所有的来龙去脉都说给了蓝发老者听。片刻之后，那蓝发老者的神色也是逐渐的微变。原来如此，你们灭神府的魔物竟然擅闯无量神界，还想要破除这里的封印神法大阵，放出那个恶魔，真以为无量神界没有九重天位神吗？说到最后几个字的时候，语气也是明显的加重了一些，甚至带着一丝杀意。大灵全魔的目光直勾勾地看着他面前的这位蓝发老者，先是打量了一番后，发现后者身上的气息波动竟是与自己一样，同为九重天位神。你就是无量神山之主，传闻你不是已经消失匿迹千万载了吗？怎么现在就突然出现了？闻言，蓝发老者淡淡的一笑，他当年纵横神界也是非常的有名气，只不过后来发生了一些事情，他就选择了不问世间的任何事情，让自己沉睡在无量神山的深处。在这千万载的时间里，他可从未有过这样的情景。如今在四大山主的召唤下苏醒了过来，本来他们四大山主也不想召唤无量神山之主，可这一次灭神府的全魔倾巢而出，来势汹汹，执意要将这里的封印神法大阵破除，也是没有任何的办法，只好这一招方式唤醒无量神山之主。不少神指强者望着蓝发老者时，他们体内的神力都是带着一丝惧意，不停地翻滚起来，能够让他们的体内发生如此异象，还真是除了九重天位神之外从未有过。无量神界的天花板，无量神山之主，你的实力的确让本座都感到压迫，你的出现也是本座意料之外的事情。今日我们灭神府只想要破除这里的封印神法大阵，只要你们配合，本座答应绝不会伤害无量神界中的任何一位生灵，如何？没想到堂堂的灭神府九大全魔之首的大灵全魔没有直接对其攻击，而是还想要给对方一次机会，这没有搞错吧？哈哈，究竟是你傻还是老夫傻？当年那位大能再次布下封印神法大阵，为的就是封印那个恶魔，而你们灭神府想要将其放出，你觉得可能吗？无量神山之主在说话间，他的那双深邃眼睛中散发出极其可怕的气息。既然没有可能，就算你是无量神界的天花板又如何？你以为我们灭神府就我们几个全魔吗？府中的那些人物可以分分钟将你这位无量神山之主给灭了。面对着同样是与自己旗鼓相当实力的无量神山之主，大灵全魔也根本就没有真正的忌惮。原因可以解释成，你只是无量神界的天花板，二大灵全魔可不是灭神府的天花板。如此可见，
灭神斧的底蕴究竟达到了什么样的可怕程度？无量神山之主立马表情微微一变，因为刚刚大灵拳魔所说的话也不假，灭神本就非常的神秘可怕，其中真正的底蕴，就算是无量神山之主都没能完全的了解。而且9大拳魔还不是最强的魔物，在拳魔之上还有更加恐怖的存在。但是虽说灭神斧的底蕴强大到无法揣测具体信息，可无量神山之主也不是吃素的，毕竟无量神界还是自身的主场，有着主场能量加持，那威力同样是无可限量。随着无量神山之主的降临，也是稍微的扭转了一丝战局。妖妖的眼眸望向无量神山之主时，后者也是偷来和善的目光，道：你所施展的力量中有着不同于神元之气的玄奥力量，你就是神元宫的大主母。在老夫沉睡期间，我的神魂可是游荡在各大神界之中，早就听闻一位神秘男子以一己之力对抗神器联盟，而且还传出不败的伟大战绩，成为了神界大传奇。闻言，妖妖也是微微一惊，没想到眼前这位无量神山之主在深睡了千万载时间，还是能给够知晓一些第一等级世界中的信息。9重天位神真的已经如此恐怖了吗？妖妖也是感到一脸惊讶，自己的实力如今已经达到了8重天位神，9重天位神的门槛还是有着一些距离，可两者之间的实力差距竟然如此庞大，不愧是巅峰天位神。惊讶一番后，妖妖回应道：承蒙无量前辈的夸赞了，我家那位夫君也只是运气好夺得大道的机缘，从而创立了神元宫。妖妖对着无量神山之主恭敬又谦虚地说了起来。面对神元宫这位大主母的谦逊姿态，无量神山之主也是泛起一抹笑容来。能给夺得大道的机缘也是极其罕见，老夫纵然实力强大，也无法参透大道的机缘，所以止步于9重天位神很久了。有机会，老夫我还想与你那位夫君讨教大道机缘。不过在此之前，我们先将眼前的这些令人憎恨的魔物给解决了。话音一落，无量神山之主直接收起了刚刚那一份和善笑容，其脸上却一抹严肃所代替。你去对抗20，我来会一会灭神府的大灵拳魔，绝不能让他们破坏枫叶神法大阵的阵眼，不然就算是老夫我也是束手无策了。说着，无量神山之主的身上便是爆发出恐怖气息，让得在场的所有神之强者露出惊骇的神色。好强大呀，比妖姨娘的气息还要强很多。雨涵瞪大圆圆的眼睛出声道：9重天位神的领域，日后我周拢迟早也会踏足。小拢的脸庞之上有着浓浓的坚毅之色浮现，仿佛9重天位神的领域已经远在咫尺一般。无量神山之主，你的实力的确能够让本座与你认真的交战了。大灵拳魔面色一变，一道道能给吞噬入侵万物的魔气再度汇聚自己的手臂上。拳魔拳，可怕魔气凝聚出来的巨大魔拳对着无量神山之主急速轰击而来，还没到无量神山之主这般，所过之处的虚空都被所散发出老的魔气所沾染。来得正好，吃我老夫一招。无量神山之主看似年轻很大，但现在他所弹射而出的身影可比一些年轻人更加的灵活百变。金沙圣破，一道蓝色恐怖的神力呼啸而出，同样是散发出不弱于对方的那道魔拳气息，在片刻间就碰撞在了一起。天地竟然在这一刻瞬间剧颤起来，忽明忽暗，诸多道能量不断的释放出来。9重天位神的战斗更是100万年都难得一见，如今在无量神渊中竟是足足有着2名巅峰天位神。妖妖见到2位巅峰天位神已经开战，也将自己的眼眸投射在20拳魔身上，微眯着眼神，身上的玄奥力量再一次的催动出来。有了无量神界的这位前辈，就能给阻止住那位大灵拳魔，这下你们灭神府的计划怕是要落空了。20拳魔也同意感受到了那里的激烈对战，眉头也是微微皱起。的确，那位无量神山之主的实力可是货真价实的9重天位神，想要在短时间内分出胜负基本上是不太可能。30，伤势恢复的怎么样了？目前的战局仿佛灭神府这边处于了弱势，毕竟无量神界有着4大山主，甚至可以将无量神界作为主场，那每一位山主的实力都达到了堪比7重天位神的存在。恢复的差不多了，还好我早有准备，不然的话这一次我真的要彻底的败在神元宫大主母的手上了。刚刚一直在恢复伤势的3灵拳魔睁开了他那双暗红色的眼睛，身上的气息果真强大的很多，然后锁定了那4大山主的方向。一道巨大的魔影俯冲而下，至于4域天神君对战的都是武神阁的第1天骄等这批强者，不过在6重天位神面前，就算有着5重天位神也无法弥补两者之间的差距。几道狼狈的身影倒飞而出，身上已然有着诸多的伤势，他们强忍着身上传来的疼痛，在飞出了100米开外后，催动神力稳住身影，银牙一咬，再次对着4域天神军师展出数道强大的大神技。而4灵拳魔则是对战灭世神火本体，但是从激烈的战斗来看，灭世神火会占取上风，毕竟他可是半步7重天位神的实力，而4灵拳魔也仅仅只是6重天位神巅峰，所以在他们双方爆发出惊人的力量后，4灵拳魔的身躯上还有着大大小小被火焰焚烧过的痕迹。灭世你还真的厉害啊！
作为灭神府的9大权魔之一的4灵，基本都不会夸赞对方。然而现在在与灭世的交战中，那灭世之威足以让他的魔之力量都不断的被其焚烧蒸发开去。要是我在全盛时期击败你，我仅需一招，届时7灵都不是我的对手。你们9大权魔中，唯有2灵和大灵这俩魔物是我忌惮的。刚刚的对决下来，4灵根本不是自己的对手，要不是对方的暗黑力量作为加持，早已经将其焚烧成虚无。既然如此，为了破开你这道封印神法大阵的阵眼，本座只能以多欺少了。4灵、4域天神君，你们那里就交给魂去吧。他已经在魔母中恢复了神魂伤势，虽然还没彻底的掌控魔母的力量，但是现在的实力足够可以在短时间内对抗5重天位神的强者了。你们来协助我，一起将这灭世神火本体击败也好，这样能给加快计划的进展，同时也能给够让魂得到更多强大的神魂，那么他就会越来越强。4灵权魔一掌拍出，再次击飞了那几位第一天交后。下一刻，身影就出现在了7灵权魔的左边，而右边站着的是4域天神君那身影。3人并肩站着队形，7灵权魔双手结印出不同的黑色符文，然后这些黑色符文便是冲上天际，竟是直接硬生生的撕裂开了神火空间。片刻之间，那处空间之外，仿佛有着一尊魔像想要进来这里面。一道道诡异的魔气从这那空间裂缝外传入其中，再一次的将神火空间笼罩在了浓浓的魔气之中。在大家都在被这眼前的画面感到震惊时，那处空间顿时闪过一道黑光，射入在了大地中。一道剧烈的震动掀起了滚滚灰尘和风暴，待着这些风暴散去之后，一尊巨大的魔像站在了这片大地上，全身通体皆是呈现出黑色，唯有那头上有着一双转动的红色眼睛。看来魂已经在魔母中得到了不少的力量，这才促使他进化到了如此的外表，的确是一位可造之魂啊。7灵权魔看到魂的变化，脸上满溢出满意的笑容，因为在他们灭神府的计划中，魂是最关键的一步。我的力量比起之前好像产生了一丝蜕变，感谢几位大人对魂的栽培，我绝不会让你们失望的。这些蝼蚁的神魂可是能给让氏魂诀的力量再次增大，使自己也变得更强，哈哈哈。在那巨大的笑声中，顿时间对着那些武神阁之人急速地跑了过去。虽然魔像的体积很大，可是那奔跑的速度却不是很慢，仿佛是有着一道巨人携带着恐怖的诡异力量，对着他们一拳一掌的轰然攻去。藏青青、吴雪芳太等人神色一凝，也是催动出自身的全部力量，化为巨大的不同攻势，对其怒击过去。恐怖的能量风暴伴随着炸裂声不断的席卷而开，光明四射，根本看不清其中的具体战斗。此时此刻，神火空间中的激战也是迅速的燃起。灭世，我就不相信以你现在的实力能够战胜我们3人联手的合击，杀破了这道阵眼。7灵权魔的低沉声传出，伴随着无尽的魔威对着灭世神火笼罩而下。下方的灭火神火感受到他们的联手攻势，的确比之前对战一个对手时棘手了一些，但这也无法能够让灭世神火有着认输的理由。哈，区区3名6重天位神而已，在我颁布7重天位神的实力面前，看你们能掀起什么浪花。紫色的火焰被灭世凝聚出3朵紫色莲花，然后对着那3道身影飞掠而出。3朵紫色莲花的所过之处，竟是引得空间动荡，其中所蕴含的毁灭气息，仿佛要即将爆发一般。他们3人的眼神微微一凝，旋即2大权魔的魔之力量疯狂的输出，2道黑光对着紫色莲花洞穿而去。4域天神君也同样施展全力，一道光束以极快的速度横冲直下，犹如是流星划过一般。3道恐怖的光束与正中3朵紫色莲花在相碰间，并没有第一时间发出爆炸，而是过了几秒后，那里的空间才席卷出诸多的能量冲击波，一道接着一道的涟漪波动不停地被释放出来。整个神火空间里已经变成了4处都能够爆发出恐怖的能量，光明不断的减弱，被黑暗慢慢的所代替，仿佛就是一方随时就有可能的毁灭的世界一般。萧炎与变成玉灵后的灵动和沐尘依旧对抗着，萧炎整个身躯此刻被炫白色和混色的火焰包裹，每一个部位都是散发出毁灭的气息，而这就是毁灭火体，相当于是一个可以自由移动的神怒火莲，每出的一拳一掌可都是能带出毁灭的能量。在灵动和沐尘的耳边都是发出嗤嗤的作响声。灵动再次将9道祖符的力量融合一起，同时引动出了体内的神之力量，比起当年在大千世界引动出的世界之力还要强大很多很多。最终这9道属性的力量全完的融合在一起，化为一抹寂灭之光，洞穿虚空，直至萧炎而去。一旦被击中，就算是同境界的神职恐怕都被重创。而沐尘也是将6座原始法身的原始力量凝聚出6道恐怖的能量，化为不同的攻势。下一刻便是直接冲向了带着火焰包裹的萧炎位置，2道攻势竟是直接轰击在了萧炎的毁灭火体之上，一道巨大的爆炸和蘑菇云瞬间浮现在了天际上，这片空间再一次的剧烈颤抖起来。也不知道萧炎是否成功躲过，或者是抵抗住了2道不弱于自己的强大招式。画面一转，另一处巅峰天位神的核心战场，2道伟岸的身影悬浮在上空，其身影若隐若现，在
在那身影一闪出现的瞬间，那处空间便是发出一道力量的炸响声，那里的空间迅速的崩塌而下。又一眨眼功夫不到，他们的身影又在千米甚至是万米之外出现，那里又是爆发出恐怖的爆炸声，毁灭的力量冲击出来。因为他们正在以极快的速度在激烈的对碰，所以才会连肉眼都捕捉不到。蓝色的那股恐怖力量疯狂的凝聚压缩，最后竟是形成了滔天的能量波，呼啸而下，化为万道不同的形状，直扑那大灵拳魔而去。大灵拳魔见状，恐怖的魔之力量运转而起，随着一声怒喝，直接轰去，直接是将周身虚空层层斩断，而他身躯则是隐藏于空间断层之内，难以找出行迹所在。不过，既然是一名九重天位神施展出来的强大技能，还是小瞧了这些能量波的厉害。只见的那能量波流星般的飞掠而去，层层空间被迅速摧毁，最后锁定了空间内的一道魔影所在。那滔天能量波将大灵拳魔彻底的笼罩，庞大的能量波翻涌，镇压了一切的空间，让的大灵拳魔连破空而去的机会都没有。